钢筋手拿盾牌，荷枪实弹，锁定眼前白衣男子，一拥而上。至少四名警察将白衣男制服在地，他就是香港合理活广场砍杀命案凶嫌。两名分别22岁及26岁女子刚走出一家店，突然就被白衣男持12寸长的生鱼片刀攻击，手段凶残。同行女子试图上前阻止，也被白衣男狂追猛砍，现场留下大片血迹。虽然第一时间紧急送医，依旧伤重不治。据了解，被捕凶嫌有精神方面疾病的记录，目前确认是孤狼犯案，不认识也不曾接触过两名死者。香港警方还要再调查确切犯案动机，但大庭广众下出现血淋淋随机砍杀命案，让香港民众人心惶惶。三立新闻杨俊宗报道。